立书店就一直在开，就是刚刚正常讲，在新华路有开一个那个叫或者独立书店，那我们是独立书店，不过它规模要比较大，它有基金会的支撑，那我们就是自己慢慢一步一步脚印做。那其实它里面很重要，就是说由书走向生，书是死的，你看这些书摆起来很漂亮，可是它是死的，一定要让它活起来。活起来怎么活起来？就是它的内容、它的故事、它的旅行、它的文化，才会让这个书活起来。希望大家一起来为仙谷服务啊！我想仙谷需要大家个人的能力有限啊，一个人一送修行的啊。如果全仙谷人站起来，还有万亿的艺术家又进入仙谷的话，我想仙谷的打量一定不是问题。